罗浮山，人称岭南第一山，海拔1296米，位于广东省惠州市博罗县西北境内的东江之滨，因其山势雄浑，风景秀丽，四季气候宜人，成为户外登山爱好者的心仪之地。我们的主人公老王是一个独自走遍名山大川的登山爱好者，他正准备前往罗浮山去举办一场盛大的登山赛事。那么由于我们去年已经成功的举办了第一届的罗浮山登山赛，我想这次呢会有更好的这种工作的对接，那么我们也会有更多的时间能够拍下罗浮山最漂亮的景色，最美丽的景色，呈现给我们广大的登山爱好者和户外爱好者的面前。老王满怀自信，没曾想一个突发状况让他有些措手不及。那我们在哪儿等？会给我打电话打电话？7:30、8:00过来。究竟是什么变故让老王犯了愁？本来定的是9:05的航班从北京飞广州，由于飞机的原因，那个大飞机可能是由于北京的雾的原因落不下来了，现在目前给我们转到的是下午3:30的航班，等于是晚了将近6个多小时，时间就比较紧张了。没想到既定的行程在家门口遭遇了阻碍，老王迅速找到休息区，开始联络同事重新安排行程。然而面对6个小时的等待，提前安检候机的老王心情仍然不能平静。终于登机广播响起，老王开始了他的旅程。可延误之后的罗浮山之行还能像他说的那样顺利吗？